这个店最近生意很火爆啊。哟，你也来享受吗？才不是啊。切，真是不坦率。这店究竟是？哦，大不了居然也来玩呀。谁来玩了？我去看看。欢迎光临。啊，怎么都是女的？因为顾客都偏爱女生。博士说打工给我蜜饼，这个比在龙门更赚钱。可我也是女的。那又怎么样？女的也可以啊。那你们打算怎么做啊？什么怎么做？你是在质疑我的技术吗？不是，技术先不说，你们根本没这个条件吧？没条件？我们的设备绝对齐全，好吧？滚啊！我才不用道具。叫我给 W 做，我没经验啊！救命啊！轻点，好疼啊！是你轻视了自己，可别想着跑单儿。欢迎下次再来。这奇葩的按摩店，早知道不来了。